大家好，我是 Lisa， 我今天要来教大家5种杀价可以用的台语句子。娃娃 TV， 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在百货公司等连锁超商呢是不能杀价的。不过像是菜市场、年货大街或一些小商店却是可以。而在这些地方，如果你可以用台语来杀的话呢，应该会倍感亲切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开始吧。首先最简单的就是头家算较俗的好不好？头家算较俗的好不好？就是老板算便宜一点好吗？头家这算我较俗的好不好？好。OK， 第二个是别间店才卖偌济尔，别间店才卖偌济尔，就是别间店才卖多少而已。这样讲说不定老板会算你便宜一点哦。第三个是无我这个甲这个做伙买，你算我较俗的。无我这个甲这个做伙买，你算我较俗的。就是不然我这个跟这个一起买，你算我便宜一点。很多时候如果你多买几个的话，老板是有可能会算你便宜一点的哦。头家无我这个甲这个做伙买，你算我较俗的好无？无爱，无去甲这个，好，那如果前面的都行不通的话呢，那可以装可怜一下。例如可以说，头家我没遐多钱啦，老板我没那么多钱啦，或者是头家我哥哥是学生，没遐多钱啦。老板，我还是学生，我没那么多钱啦。或者是也可以说，头家，阮家还有6个囡仔要饲，我没遐多钱啦。老板，我们家还有6个孩子要养，没有那么多钱啦。头家，这个卖我50块好无？袂使，这爱200块。我没遐多钱啦。袂使，我还是学生呢。袂使，阮家还有6个囡仔要饲呢。袂使。我是 YouTuber， 夭寿哦，这可怜哦，安尼你敢歪了去，这免钱啊，你客气，这顺手嘛送你。接下来第5个来用赞美法吧，例如你可以说头家你做缘投的，或者是头家娘你做水的，你做少年的。头家娘这卖我50块好无？袂使啦，头家娘你做水的呢，看起来哪像20岁咧？有影无？好啦，算你50块啦。想当年我就是用这招在菜市场逗很多叔叔阿姨们开心，然后我也就开心了，我妈就更开心了。好，那今天就教到这里，大家赶快学起来去杀杀看吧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忘记帮我按赞、按订阅、开铃铛、加分享。另外 Lisa 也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， 也可以去 follow 按赞一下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